真正的黑帮就是共产党。共产党的随便一个公安局的刑侦队长，特别是各县市区，他们有一个叫经侦处，经侦上的人几乎是万拿。什么叫经侦呢？经侦是公安系统是上查百官，下查老百姓，从妓女到妈咪，上到中纪委，上到整个政法委的都敢查。经侦就是杀无赦的西厂和东厂的结合体，中纪委那就是玩黑道的，替党杀人，替党开路，他们就干什么？清除党奴，还有一些没用的、知情太多的对党有威胁的人，特别一些正派的有能力的人，那必须铲除。它是政治斗争的工具，跟正义没有任何关系公安上从来不保护老百姓，保护的是政府，这是中国共产党自己说的。